今年暑假，远雄悦来饭店推出了夏日限定的南洋夏宴音乐星空 BBQ， 让游客可以在观看海景的火舞广场，一边眺望太平洋和璀璨的星空，一边还可以沉浸在乐团的演奏当中。还有主厨现烤脆皮烤乳猪，以及充满南洋风味的各式异国烧烤料理，加上啤酒无限畅饮，要带给游客仲夏热情又消暑的星空派对。一道道让人垂涎欲滴的烧烤料理，还有一只香酥烤乳猪，这是远雄悦来大饭店在暑假期间推出的南洋夏宴星空音乐 BBQ 菜色，由五星主厨为大家设计一系列充满南洋风味的异国烧烤趴。非常多的食材，然后下去做串烧，因为我们都是严选的各类食材，有纽西兰那个牛后腿肉，然后玉里的樱桃鸭，然后还有各式各样丰富的肉类、海鲜，还有鲜蔬，然后就做成串烧，然后搭配我们南洋风味的热沙、咖喱、娘惹酱，然后做搭配使用。然后重点还有我们有推出烤乳猪、蜜汁乐排，还有那个沙朗牛排，然后在现场还有肉骨茶，还有一些凉菜做使用。7月1号起，在远雄悦来饭店户外火舞广场可以看海、观星、赏月，还有现场的乐团演奏，加上冰凉啤酒畅饮，要让游客感受浓浓的南洋风。南洋夏宴是第一次在户外做大型的 BBQ 活动，也就是说，在饭店里除了原来的英伦西餐厅、日式的秋草餐厅，还有我们中式的唐苑之外，还有第四个选择，我们会在户外做大型的南洋夏宴的 BBQ。将是整个东台湾最大型的一个户外的 BBQ， 我们会以南洋的风格，还有各式的烧烤提供给现场的朋友。那除了有美味的烧烤之外，现场还会搭配乐团的演出，让白天到晚上都有非常丰富的一个享受。远雄集团表示，今年暑假游客白天可以畅游海洋公园，体验冰风暴的清凉快感，晚上参加南洋星空音乐 BBQ， 要让游客从白天嗨到夜晚，度过一个难忘的东海岸欢乐假期。谢瑞慧，受风箱报道。